告诉你，吴月白和我阿弟好像达成了某种默契，你信不信？吴月白父子背着你训练了一支伤团军，就在滇军军营附近。吴叔叔，怎么了，秋叶？最近我看你老是心事重重的。没什么，我只是有点担心呢。听说那个玉兰堂现在在九江兴风作浪，已然成了广州一霸。说句不好听的，秋叶，当初啊，你要是听我的，不那么相信那个小茶壶，那高云飞早就死了100回了。你看现在的高云飞，在广州场面做得那么大，他小茶壶也是立下汗马功劳的。不过你也不要太担心，好在你还有叔叔在吗？叔叔，其实我一直挺后悔的，我当初就该听您的劝，起码应该让您早一些，比高云飞早一些去建立一支商团。不知道现在建立这个商团还来得及吗？恕我直言，我们已经错过了最好的时机啊。他高云飞去九江，不费一兵一卒就击退滇军，就连陈孝和现在都得让他3分。我们如果还想成立商团的话，这不是步人后尘，食人牙慧吗？我也是这么想的。所以呢，我想把这个青云迁到南阳去。这个未必不是一种选择呀。不过我们也得慎重地考虑一下，毕竟我们现在在广州铺开这么大的场面，这不是说不要就不要的，这也不是一件轻易能丢下的事情啊。行了，叔叔，到时候你就安排吧。哎呀，高老板，等了很久吧？早上一定空着肚子没吃东西。哎，小茶壶，去莲香楼给我订桌早茶，我和陈老板边吃边聊。我去。请。请。你知道吗？许参议的作用是立竿见影啊，许可证3天之内就可以下来，但是我担心这只是一个开头。这购买和进关方面涉及到方方面面呢，不是一纸空文就可以解决得了的。其实这件事情我也考虑过，但是我们有了这一纸批文，我就可以让于兰心去找麦克，无非大家就是谈一下怎么分赃的问题。可是这样一来的话，你能保证陈炯明不插手吗？这件事情你就交给我办。好，高老板对付于小姐真是游刃有余啊。陈老板误会了，其实这只是利益所在，大家各自都有私心，我只是觉得现在应该不择手段地让这批武器顺利地到达我们手里，配备到商团之中，到那个时候我高某就敢说明天在广州城也许就是我们商团的天下。好，那我就告辞了。请。哎，早茶准备好了，怎么走了？他当然有比喝早茶更重要的事情要办。什么事情啊？陈老板来当然是商团的事了，这个你也问的太多了吧。是，我问错了。也没有，其实我也是为了我大哥的事情。我大哥现在认为他在高家那地位还不如你呢，都是一个娘胎里出来的。
我现在把商团的事情都交给他打理，也算是给爹一个交代。嗯，你忙滇军那边留下来的生意，你给我盯好了。不过你别忘了啊，紫云说他头疼病又犯了，你得给我请个好医生。以后这儿的事情都交给你了。放心。嗯。爹。爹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们私自训练商团的事儿，你有没有向秋燕透露过？没有啊。没有，他已经知道了。那他有没有说过什么？他很聪明，没有直接跟我挑明，但是他跟我说了回南阳的打算。那这样我们岂不是前功尽弃了？是啊，静妃啊，现在是最关键的时刻，我不管你采用什么样的方式，你一定要想办法逼着秋燕答应嫁给你，否则我们苦心经营几年的事业就会因为她一时的冲动而毁于一旦。哼，更何况我们私底下和高云飞的合作，要是她知道了，那后果你是可想而知的。哎呀，爹，你就别再逼我了。好了，你要是连这点事都做不到，以后就别来见我。爹，我，爹，童医生，我姐究竟怎么样了？她又得什么病了？恰恰相反，以现在的检查状况来看，没有发现什么病变的迹象。嗯，会不会他之前吸毒，然后戒毒，落下的病根？不会，我很佩服太太的毅力。身体这么差，戒毒还这么顺利，而且脚上的伤也好得非常快。童医生说的没错，我真的好了。静风，你得安安心出去一下，我跟童医生有话要讲。啊，好，安，我们出去吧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把我给你的东西给谁了？太太，你就别开玩笑了。从你向安安那儿打听我跟高云飞的隐私，我就知道你是有来历的。你老实说吧，要不然我去跟高云飞说。太太，请您千万别这么做，为了我，也为了您自己。那好，那你就赶快告诉我，你到底是谁的人？高云海、吴月白，还是罗大小姐？我的判断果然没错，太太清醒得很。你少废话，快告诉我答案。吴月白。那么我的东西给了他之后，他怎么到现在还没有行动呢？我只是受他之托拿点小钱，至于他行不行动，我并不知道。不过你的丈夫和他的哥哥，他们倒是私底下都有来往。小姐，高太太来了。高太太，罗小姐，您怎么会来找我？吴月白，他不在吧？怎么，您要找他啊？啊，不是，这是我想跟你说的话，
要确定他不在的情况下才可以讲。您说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高运飞所有非法交易的地点和方式，总之一切一切的机密。我要你尽快出手铲除他们，但是不能让吴月白知道。为什么？实话告诉你，在数天前我就拿了一份相同的抄件给吴月白，但是他毫无动静，你呢却对此事一无所知。你说这意味着什么？吴叔叔做事情一向都很谨慎，也许他在审时度势吧。罗小姐冰雪聪明，难道也会自欺欺人吗？铲除这些非法交易，只要依靠军政府的力量，应该不费吹灰之力吧。你到底为什么？一言难尽，我只能告诉你，高云飞是你我共同的敌人。可是我还是不明白，你为什么过来找我，而不直接去找军政府呢？为了避免一个人受此牵连，你应该不会伤害他。谁？向剑锋。他？你为什么要帮他？我是他的亲姐姐，我的本名叫江子云，他的本名叫江红剑。江子云，江红剑，难道你们是蓝水？没错，你父亲的大哥蓝水瓷庄掌门江月就是我们的生父。这两天交易很顺利，在您的处理下，现金回笼，既安全又顺利，我看这50万块大洋基本有着落了。好了，你去吧。好的。秦老板，青云瓷庄当家的罗小姐死活要见你，来势很凶，要不要打发她走？不用，让她到会客间来找我。是。你是不是江伯伯的儿子？是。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你为什么还要帮着高云飞做那些见不得人的勾当？谁告诉你的？是不是我姐姐？对。好吧，我告诉你，这件事情到此为止，不要问那么多，和你无关，你懂吗？小茶壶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计划？你可以告诉我，咱们两个可以一起联手去复仇。我凭什么告诉你啊？这是我的事情，我跟你说过，这跟你无关，懂不懂？小茶壶，你别瞒我了，我知道，当你知道自己身世的时候，一定想过去报仇。到底是什么阻止了你？是不是吴月白有什么行径让你担心了？你告诉我，我可以帮你的。好吧，既然你想知道这么多为什么，那我就告诉你我心里的真实想法。我之前为什么靠近你，是因为你家有财有势，我能从你的身上得到很多钱。除此之外，你对我没有任何的价值，懂不懂？你在骗我对吗？你在跟我开玩笑？我为什么要骗你？你觉得我是在开玩笑？我想告诉你，现在我小茶壶什么都有了，你家的那些产业对我来说，我根本看不上，我不稀罕，所以你已经失去了对我的价值了，我什么都不想要。无耻！
这个高云飞简直目无王法，难道真的以为我们管不了他吗？好了，秋叶，别再哭了，好吗？看来啊，你是越来越在意小茶壶了。我才不能，我巴不得他现在马上死掉。丹妮姐，我准备要回南阳了，我要把他彻底忘掉。秋燕，上次我跟你说的吴月白的事，你觉得有可能吗？我现在实在是不愿意去想这些事。吴叔叔，他对我恩重如山；景妃哥哥，他从小就把我当妹妹来照顾。我也希望吴月白现在只是权宜之计，要不然我找时间去劝劝他吧。沈小姐，你约我到这儿来有什么急事吗？怎么，你我之间现在已经没有了聊天的兴致了吗？哈，这真是误会。沈小姐，你约我使我深感荣幸啊。月白兄是越来越会说话了，但是却不敢说真话。沈小姐，我吴某人在你面前可是从来没有说过假话的。真的吗？好，既然来了，沈小姐，我请你跳个舞吧。哦，月白兄，你会跳舞？怎么，我在海外生活那么多年，有时候在场面上应酬，多少也得学会一点西洋舞蹈吧。请。哎呦，你喝太多了，早点回家吧，家里还有个美女等着你呢。家里？家里那个我不喜欢，可我喜欢的我又得不到。看来月白兄真的是个武场高手啊。客气了。沈小姐，我倒觉得奇怪，你也留过洋，而且听说你的令尊在海外还是一个很有声望的商人，你怎么会不会西洋舞呢？我转得有点头晕了，不如我们坐下来说吧。好，请。月白兄想知道我父亲的故事吗？如果沈小姐方便说的话，我当然愿意增进对沈小姐的了解了。我今天就跟月白兄聊聊我的心里话，说说我对我的父亲和母亲的重新认识，不知道月白兄有没有耐心听？啊，但说无妨嘛，吴某愿闻其详啊。我一说要聊心里话，你又变得文绉绉了。哦，没有没有，请说。其实我父亲是当年的革命党派往上海的地下代表，负责情报和联络工作，为了掩护身份，他在藏身于白俄圈子，所谓大隐隐于世。哦，这么说来，沈小姐还是革命世家呀。但是我的母亲受不了这种心惊胆战的生活，因此精神压抑，很快就离开了我的父亲，独自回了老家。我记得我很小的时候就常听我母亲埋怨，说我父亲放着好好的家也不守，非要干什么政治和革命。最后由于叛徒的出卖，我父亲英勇就义了。哎，这真太可惜了。月白兄，我跟你说这些其实并不是要感叹我自己有多可怜，而是我在缅怀我的父亲。月白兄，如果换作是你的话，你会这样做吗？我没有碰到过，
我也没想过。当然，沈小姐，我也没有你父亲这么伟大。不过，我今天倒是真的了解了，沈小姐的使命感为什么会这么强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人生目标和追求的方向，但有一天我们需要总结的时候，总是会这样认为：为了攻心付出的人是伟大的，为了一己私欲而不顾大是大非的人那是可耻的。你觉得我说的对吗？是，说得非常对。月白兄，跟我在一起你觉得不安吗？没有，真的没有。相反，我很敬佩你。我敬佩你有敏锐的判断力，我敬佩你有高瞻远瞩的眼光。我也是敬佩月白兄的才华和智慧，才会跟你说这些心里话的。希望你不要觉得我唐突。我当然不会觉得唐突了。说句心里话，我认识沈小姐真是三生有幸啊。人的智慧和才华固然重要，但我觉得更重要的是为人的正直和仗义，否则难免聪明反被聪明误。有时候弃商从政是一条危险的路，我想我的父亲就是一个正面的例子，虽死犹荣。月白兄，你是掌握青云命运的人，我希望你不要走高云飞和我三叔的老路。是，沈小姐，你说得很对，来，我敬你一杯。你们男人呢，还会怕得不到？软的不行就来硬的呗，反正啊，你们就那点本事。你说什么？啊？哦，对了，月白兄，我今天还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。哦，什么好消息？有个人啊，要遭殃了，那个人就是高云飞。怎么？他勾结地方武装，走私银元、烟土，还有军火，并且与军政府为敌，被人举报了。马上就要抄了，放开！所以我才要提醒月白兄，不要走高云飞的老路。沈小姐，你放心吧，我绝不会的。小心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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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心了啊，小心了啊！晚了，谁都走不了了。嗯，这怎么回事？已经戒严了。叫什么叫？老实点！站住！干什么？把证件拿出来！你哪部分的？我军校的。啊，稍等，稍等片刻。自己人啊。这是……快走，快走！已经戒严了。啊，谢谢啊，谢谢啊。快快快快快！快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队长，快点！快走，快走，队长，后面快点，快点！队长，怎么了？这里是高云飞重要的现金兑换处，一直用来走私银元的。现在也被封掉了。看来高云飞今天晚上睡不着了。云飞，云飞，云飞，完了，全完了！那些黄埔的学生是冲你来的。阿弟呀，你赶快躲躲吧，不然他们马上就要找到这个地方来了。大哥，别着急，坐下谈。哎呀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能坐得下呢你？大哥，你想过没有？我们现在往哪里逃？逃到什么地方去？我现在所有的钱，所有的东西全都给他们扣押了，我还指望这些钱去买军火呢。你现在应该好好想一想，谁泄露了这些消息。哎呀，
擦地呀，现在不是追究责任的时候，你赶快去躲躲，或者去找那个姓陈的，可能他能想办法让你免于被抓。大哥，你说的没错，现在这个时候我当然要保全自己了，但是找陈孝和的决定是一个下策。难道你不知道吗？陈孝和现在就是元帅府的眼中钉、肉中刺，我们现在去找他就是自投罗网。这件事情我已经想好了，我们兄弟还能没去处吗？我想好了一个去处。这么晚了还在招待客人呢？这是在等客人，这不是来了吗？难道我要来于小姐还知道？正好看到你那个赌场被抄了，所以我想你多半会来找我吧。那我来你就不害怕吗？我有什么好害怕的？我想明天下午之前你就可以大摇大摆地从这儿走出去，我保证你一点事儿都没有，只不过你的钱。所以说我一定会查出来是谁在背后把我给出卖了。我给小茶壶的那份名单他交到你手上了吗？名单？那算了算了，什么都等到天亮再说吧。来，我们先喝杯酒为你压压惊。等这回我的枪支到案以后，我绝对不会放过那个姓孙的。先别说的这么早，万一回头有变数呢？还能有什么变数啊？都知道你今天晚上出了事儿，要买这么大批枪支，钱呢？这正好是我来找你的原因。我一没钱，二没事，找我有什么用啊？哼哼。能在半夜里把我保出来的女人还能没势力吗？再说了，我已经跟你说过了，你那个舅舅是落毛的凤凰，真的要过时了。不过他给你的那些黄金倒是很有用。挖矿的人还在乎我手上的这点黄金吗？远水解不了近渴吗？你脑子还挺清楚的嘛，可是我脑子也不笨呢，我凭什么冒着被东江追查的风险来帮你呀？我可以给你一个最高最高的提成。你们男人呢，一旦有几个臭钱就觉得好像能摆平一切，好像女人都是犯贱的。你说吧，你要跟我开什么条件？好像这儿有点冷啊，我们进去慢慢喝。我看你是喝多了，我叫人去给你醒醒酒。我要你。你疯了，吴景飞。我疯了？我是疯了。如果我不要你，就便宜了那个小茶壶。你给我闭嘴！
我看你是真的喝多了。我没喝多，我清醒得很。我要你，我现在就要你。走开！出去！给我出去！我出去！马上给我出去！我要你！你走开！阿爸！我要你！我要你！阿爸！爹要逼我，你也要逼我，你们统统要逼我。为什么啊？你走吧，阿豹，快带他出去。走吧。记住，你要提防吴月白。秋月，你找我。关于商团，你不想跟我说些什么吗？你父亲生前有言在先，我是不会去淌商团这团浑水的。我要你跟我说实话。秋叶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我全都知道了，我什么都知道了。好，既然你知道了，我就不瞒你了，我实话实说，我私下是训练了一支精壮的团队，之所以不想走漏了风声，是怕人言可畏，不想让高家知道，不然我们的计划就前功尽弃了。话说到这个份上，也算是说明白了。秋叶，秋叶，高家现在如此强大，如果我们不武装自己的话，我们何以报仇呢？再说了，我吴某人对你们罗家一直是忠心耿耿，忍辱负重。可你秋叶，你何时为我们父子做过考虑呢？秋叶，我原想你和静妃是从小青梅竹马，原可以结为连理的。不要再说了。没想到这小丫头的翅膀是长硬了。畜生，畜生，滚！大少爷，
这么早大驾光临，为什么？我想问你，高云飞去哪儿了？昨晚来了三批人，都问同样的问题。我看你还是继续保持好奇心吧。啊？他会不会去于小姐那儿了？不知道，不关心。谢谢啊。如果叔叔能为我爹报上这个血海深仇，我愿意把青云瓷庄全部都送给叔叔。秋叶，为你爹复仇本应是我责无旁贷之事，我也日思夜想，处心积虑啊，我也想拿高家两兄弟的血来祭奠罗爷。秋叶，回南阳这件事情，你是不是再考虑考虑？我意已决，本来报仇的事情就应该由我一个人来承担，可是我现在真的是身心疲惫了，广州城的状况又令我心灰意冷，我实在是无力为爹报这个仇了。爹，我要带你回去了。老爷，我和小姐一起回南阳。怎么样，睡得还好吗？我早说过，只要你睡上一觉就没事了。不过你的钱和货，就当作交了军政府的特别税。好啊。你就这么走了？我走不了，我还要给你兑现金呢。想要我的钱？就别走了吧，你给不了我一生一世，也得给我一个朝朝暮暮吧。你想让我当你的小白脸？我怎么会让你做我的小白脸呢？我知道你放不下你的老婆。我再问你一个问题，如果我让你放弃你的老婆作为我们合作的唯一条件，你会答应吗？不答应。让我一辈子就跟你这么一个男人，我还没这个耐心呢。这儿有一样东西。这是最后一批货了，不错的，但是不知道你现在还有没有这个兴趣了，就当是留作纪念吧。有兴趣。小姐，船要开了。
这封信是小茶壶他让我交给你的。把这信扔了吧，以后在我面前不要再提这个人了。你的黑发。